那个细胞里面去。咳嗽是不会啊。你说癌病变，然后还有肺炎啊，当然有可能肺炎了。肺炎是比较常可能对对对对，那你咳很久，你就是都一直没有好转，那当然就是先排除酶浆性感染，然后再来就是要找对医生嘛，要换医生。还有什么样的因素会造成干咳？干咳，干咳通常就是去手丢啊。我刚刚要讲，等一下要讲那个饮食禁忌。那饮食禁忌就是有一些东西呢，你吃了以后，它会啊，我先讲那个，你应该就会懂了。那咳嗽就是要饮食禁忌，就是你在就是呼吸道感染的时候，不管你是什么病啊，你呼吸道有感染，不一定要咳嗽。当然，咳嗽是最常见的，就是饮食禁忌就是冰、冷、油腻、辛辣、炸、麻油、茶油、花生、坚果类、荔枝、龙眼，当归鸭、姜母鸭、羊肉，还有橘子，这些都不要吃。那吃温润有营养啊，多喝温开水，让热痰稀释，容易咳出来。那我开始解释，冰都知道了，对不对？那冷就是冷的食物，像西瓜啦、香瓜啦、番茄啦，这种比较凉的，都算冷的啊，都算凉的。然后就大概都是瓜类啊，比较酸的像葡萄柚啊、柠檬啊这些也都会刺激。就是冰的话，它会让这个气管还有这个黏膜，等于是血液循环变差嘛，它会收缩。那你这边本来就是要有血液循环来把它清干净，把它细菌杀干净，你把它收缩了，它白血球不过来了，那你不是更严重啊？你是咳不出来，然后那个冰冷油腻吃了以后，当然这个跟它等于是我们说会那个致邪，会把那个细菌都收给来的。辛辣的话就是辛辣的话会让这个人充血更厉害，所以充血更厉害的话，水肿更厉害。那水肿更厉害的时候，它都是水肿，白血球也过不来，血循环也不好，就更严重。炸的一样，燥热的，然后那个麻油、茶油是热的，那个作用都是一样，充血更厉害。那坚果类也一样，所以你就可以试看看。当初一开始吃的时候，咳嗽的时候，你开始花生很好吃，啊，吃了以后没怎么样，大概过几个小时，咳就更严重，会很紧，然后通常就是连带的会胸闷，然后刚刚说的一些补品都不行，荔枝龙也是热的，就这样。然后干咳就是通常它会胸闷，就是因为咳嗽。刚刚吃的这些药啊，这些东西呢，加了底料，你这个气管的黏膜啦，什么都充血更厉害，或者是说根本就没有血液，就就是刚刚那你讲的手点杀点，你赶快，那这样的话就会干咳，就咳不出痰，但是还是咳，表示说你有东西要清，但是清不太出来。然后为什么要多喝开水？它会稀释那个痰，让那个痰容易出来。这样了解吗？但是干咳是因为一定有痰吗？干咳就是咳很少，痰很少。那为什么会很少？原因可能是这个，还有一个是吃西药止咳的药。刚刚说的抗组织胺，它会让那个鼻涕呢细细的变成没有，它会让那个血管黏膜血管收缩，所以它会变成分泌物没有，那就干咳。那会不会因为本身支气管的黏膜或绒毛的问题，而会有造成所谓的干咳？你说黏膜怎么样？黏膜细胞本身黏膜上面的敏感度太高，而造成因为环境的影响而造成黏膜。你说的那个就是真正的过敏，那也是要有那个异物尘螨，吸到尘螨，它就会过敏，
那就因为气温一下子热一下子冷，也会温差也会，对不对？那是因为本身气管比较弱，所以那个时候如果说它那一种咳确实是那种通常是就是气喘的，那个在这边过敏反应，它就会血管气管就会收缩小气，然后就会呼吸换气不顺畅，它就会喘起来，就会这样。会有这种口哨的声音，对，那是气喘。那个时候如果说他没有什么咳，他只是咳一下，不是很厉害，然后又没有痰，他通常会一点点，但是很少。那中医怎么来医疗这个所谓的气喘？这个就是我们在学的，就是我们要去鉴别诊断说，他现在可以补，他现在是气喘发作还是咳嗽？这个就是我们要学的。通常真正咳嗽感染的时候，感染性的咳嗽，这个脉都会比较快。那个气喘通常是没有那么快，然后气喘本身呢，它就是喘而已，没什么痰，它也不凶，它会胸闷，但是呢，它就是有发作的情况，就是闻到尘螨会发作，温差的时候会发作，清晨起来会发作，这一种我们就会给他补药，就是气喘方面的补药，就开始治本。那个通常不太会干，通常没有什么咳嗽，它就是发作而已，通常就是就这样而已，它不太会咳嗽。那你说的干咳真的有咳，那就是 kiss 了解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有些气喘是用干咳的方式来解决？比较少，很少。通常是先有稍微感冒，会咳喘，又咳又喘，又有痰又有喘。这一种的话，就是要先治标，要给咳喘方，然后等咳嗽痰都没了，就单纯就是类似，等于是其实他咳喘方吃了以后，他就不咳了，通常喘也就好一点。那他如果说容易发作，那我们就开始给他气喘丸，就是专门治疗气喘的调整，调整等于是改变体质的药了。那时候就开始给他这个，然后改变体质通常要10个月以上。OK， 新闻不是叫老年人，尤其是男性男性老年人多吃坚果跟南瓜子啊。刚听医生讲说，那个坚果容易燥热，会引起咳嗽。不是，如何取舍？不是坚果燥热引起咳嗽，是因为你本来可能咳嗽没完全治好，你吃下去都要少掉，伊就开始就少，或者是说你就是刚好感冒了，吃下去就更咳了。这样了解？不是坚果造成他咳嗽，是因为本身已经有感冒的症状，或者是说你本来咳嗽没有完全好，这坚果还是可以吃的。就是说你都不咳的时候可以吃。还有吗？那饮食禁忌好，小的时候，大概高中以后就是这个喉咙比较敏感了，一感冒就比较不容易把它咳久。但这个情形还好。后来我大概31年就到国外去，到国外去很多地方就是你第1年没事，第2年可能还好，或者第2年或第3年就有花粉或尘螨，然后我就一直咳，那就去找医生了。那个西医这样画一个一个点不同的都有什么花粉、尘螨什么都一大堆，遇到进入到，就是所以他就这样过敏反应。对，过敏反应事业的。那我后来又换一个地方，也是我2个又是，后来久了以后就30几岁就变成就咳，就很容易咳，一直咳，有时候讲起。你说在国外？国外对，国外有，国内后来回来也是一样的。那后来我退休以后呢，
这边也看了，后来人家介绍我到台大一个医生，他帮我控制住了，就变成我有咳嗽跟气喘，但是唯一的嘛就是没有办法全治。在想说这个有对，没有你是应该有西塞的太的，有西医或者吃到类固醇的微量，吸那个塞的太的，哎，还有什么？那这个就是那些这样，所以有没有西医可以来试一下？中医可以，因为我不是来这边有看过2个吗？他们就吸类固醇，西医都说他们没有药，西医他是诊断还有外科系统很厉害，可是他的这一方面没有药，所以变成我们中医可以切入。然后我刚刚不是有2个吗？都吸类固醇，微量的，他们认为没有什么副作用，但是都不会好。对了，会好这样，但是突然又会对一阵子这样，没有断根。那至少说，你如果有用到类固醇，那就是没有断根，然后副作用我也不知道以后会怎么样了。但是呢，中药来调的话，可以调到说都好了。但是我怕你那个类固醇这几年呢，会有一点伤到黏膜细胞，可能会好5%，会有0.5有5% 受伤的。那但是至少中药没有副作用，不会像类固醇说又怕怎么样，是可以调的。还有吗？那个没给他一个吃蜂蜜。等一下，听不到。吃蜂蜜啊，吃蜂蜜。应该这个给你们过敏的吃蜂蜜。我吃了将近快1年，鼻子可以，那个可以吧？咳嗽没有，这些蜂蜜什么样的？吃蜂蜜。对，哪一种吧？有一种是叫什么卡哈那种蜂蜜，纽西兰来的。试一试，我每天然后试一试。那是不是这么大罐？对，这么大。这个我有。那个里面有什么25的、45的、15的，不管是哪个，你就买过来吃。我每天早上吃1包，到现在还是每天早上吃1包。有卖，看过有卖。就是1小时。我吃了1年多，我鼻子过敏没有，咳嗽没有，花粉这些咳嗽都没有。甚至说，我到现在还在吃，每天早上吃。它有一点像蜂胶。蜂胶，不是蜂胶，就是那个它是蜂蜜，对，因为它是百花蜜，就是各种药草的花采的蜜，所以它有药效。但是人体的那个结构是不一定是什么都一样，有的人 OK， 有的人不 OK， 所以都可以试看看，但是这个是没有什么副作用，还可以。每天只要空腹。可能他没有真的气喘，他就是鼻过敏。气喘我会对啊，你就是已经，他是没有用过类固醇，那你有用过类固醇就糟糕了。是用很久了。还有问题吗？那我再讲一个小孩子的那个这个好像是对。对糖尿病的影响是是这个。第二个，右边这个，对，第2个对，听说蛮贵的，对。那个指数高的我一个，再一次，他没照到，最重要的人没照到，最重要的人要照，这个对吗？来，等一下，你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照一下，就是我的小，无名地方就好了。真的吗？
好，那我就会不会太高？糖分，他就只吃一口而已。一口而已。对啊，这袋子就是一个好，那我们再讲那个小孩子的咳嗽。那小孩子的咳嗽呢，就是说你们都有带孙子什么的嘛，还有的儿子什么的。那刚刚说的太小了。对，声音越来越小，你电力有可能啊，不对，我关掉了。哦，你关掉。喂， OK OK。不小心，好像也是真的电不太。医生，哎，要靠近嘴巴。OK， 你手越来越沉下来。好，那个我们在讲那个小孩子的咳嗽，那去幼稚园的话，就是经常会被传染。那你被传染以后呢，就会咳啊、发烧嘛。那通常小孩子因为变化很大，所以变化很快，所以你还是发烧的话，就是先看小儿科，因为他们毕竟看比较多种类。刚刚有说可能新农热啊什么那一些你去看都会发烧。那小儿科如果稳定了，那剩下咳嗽好。那通常我以前那个刚刚比较年轻的时候，我就是会给他们说咳嗽药是吃。那吃了以后呢，发现适合了，想说我要给他治本，就是预防感冒。结果呢，他就没多久又咳了。所以后来我发现幼稚园的话是什么？是他一直在去，他是一直在去试验那个病毒感染或者是细菌感染。所以那个病人说，我们有一句话叫做小病不断，大病不犯，因为他已经慢慢的去适应掉了。到小学以后，空间大了，他幼稚园都已经适应过了，他自然就比较健康了。所以我后来都跟家长说，不用治本，就是因为经常感冒啊，就是咳嗽治咳嗽，发烧治发烧，治，这2、3年过了，小学就强壮了，就不怕了，比较不怕那个病毒感染，或者说有传染，有感冒到也不会严重。所以观念上是这样子。然后小孩子的话，就是不能，我觉得应该看小儿科，他们比较不会用什么类固醇，耳鼻喉科都会乱放。然后因为耳鼻喉科他是离开大脑比较多嘛，然后他想说，再来就是你们这个对自己的小孩子呢，不要想说赶快好，这个是错误的观念，刚刚讲过了。然后那个我看过一个小病人，已经吃类固醇知道这个肿起来了，然后这个大肠，然后这个水牛结都这样子了，这里都红了，然后就想说，那时候我在那边有在整理那个气喘跟过敏的病人，然后他就带来给我看，结果看一次就没了，因为他想说怎么那么慢，或者是说吃了一点效果没有，因为他已经吃类固醇吃太严重，副作用都出来了，而且他就是在我们那边的一间耳鼻喉科看的，那天就是专门在看类固醇的。那医生为什么用类固醇？因为那个药商教他的，这样你的生意才会好，因为他们跑了很多诊所，他都会教医生说某诊所用什么，病人就很多，一下子就好，这个是错误的观念，真的。所以我为什么要跑到从南部跑来台北？因为其实不是因为对了，因为我的计算还不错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要。然后很多观念就是一定要好好的喂教，然后就是说，结果你只要不要说他一直咳没关系，你只要把它清出来，他长大就健康，然后自己就不太会被传染。传染也不会严重，所以也不一定要治的，了解吗？但是呢，适当的运动啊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然后睡眠要让他睡饱，这2点最重要。那吃的话应该也不会营养不良嘛，对不对？现在都很不错。那除非说他先天就已经气喘，那一种就不一样。现在说适当的运动，它可以治疗咳嗽。
适当的运动。不是，感冒的时候不能剧烈运动，就是说他如果没有咳嗽的时候就可以去运动。对，所以那个小孩子的那个咳嗽是要这样处理。那真的气喘那就不一样。那当然这是我们医生要学的，学这个时候要怎么处理。另外这个要怎么处理？我老八现在就不用治的，就这样一直咳。那像刚刚你说用类固醇的那个，我就用同样一个咳嗽方而已啊，一直给他清痰。我说，你有可能一直清痰，清到后面好了，可能半年到4个月，就也不用再治本了，因为也没有气喘，你是被那个西药弄出来的。因为送别来的，说早上病的气喘有一点跟那边串起来，其实不是，它不是真的气喘，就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小孩子的是这样子，那大人的话呢，如果说咳嗽咳到发烧，那就是跑到气管去了，可能气管肺炎了，那个就是可能，我之前也有碰过，就是可能已经要用抗生素了，因为抗生素毕竟是比较强，马上就可以把那个菌杀掉。那另外一个刚刚说的梅将军，那就不一样的抗生素了。好，是这样子。那如果说像那个老灰啊，我刚刚说的是成年人，那老灰的你要很小心的不要用到类固醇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我刚刚说的那2个病人都是70出头，结果60几岁才生气喘，这很奇怪啊，对不对？你如果说真的过敏性气喘，小学就开始了，那就幼稚园就一直传染，然后一直发作。我刚刚说的那个小男生也是啊，他就是很小就开始了，不知道是不是有空弄成，反正被给弄掉了，就是说要慢慢的。那最主要是医生要有时间喂教你，跟你说这个疗程要怎样，你要乖乖的吃，安静剂是什么，这样子。那这样的话就清干净，你自己本身就恢复健康了，也比较不容易再感冒，大概是这样。不能牵扯到气场的离过去。下次没有得讲了。好，你讲，感冒跟咳嗽，麦斗，听不清楚。哦，真的，太小声。你说感冒在后面感冒咳嗽还是咳嗽在咳嗽？就是说，那个。你都蛮可以的，怎么样？大家都可以听。因为上这课之后就是说长知识哈，就是说咳嗽就马上拿就是一个议题来讨论嘛哈。对。但我意思说，像医生就是咳嗽，就是我先得了感冒了，然后开始咳嗽，然后我要让他咳多久？如果说是不是感冒没有退烧，我就要先去看医生，还是说感冒等一等，然后继续咳没几天没好，我再看医生。对啊，因为通常病人都有一些经验啊，就是说常咳嗽的人呢，他身体抵抗力比较好的，他可能肺冷沙刚一的后皮，他就咳嗽就变少了，这个就好了，都不咳了就可以不用看。那你一般来说，我说的感冒就是上呼吸道感染嘛，那个症状通常不会那么轻的。你如果说这样子拖过去，就好了，那3、4天就不用看，就都不咳了就不用看了。那你如果说3、4天都还一直在咳，甚至喉咙痛啊，鼻涕痰有痰就一定要看啊。那有鼻涕黄啊，这个都像这牵扯到鼻过敏。鼻过敏就是他早上起来会打喷嚏，连打5下以上，然后鼻涕都清的，那太阳出来就好了，就是中午就好了。那一种就不用看，但是要看鼻过敏，那不一样。
那个就不是干咳嗽，那个不会咳嗽。因为那个家里的长辈就说，就他们可能就是有累积了一整，就是一生的经验，然后就说，反正我就把它咳到咳就会好了。哦，但是我们做晚辈，我觉得专业这样咳的，就感觉很心疼啊，就是咳的那么等一下，大的。你说的老一辈的，他有可能是每天咳一下，每天咳一下，他不止咳3-4天。就是感冒的时候才咳的那种状况。哦，平时都不咳。对。哦，他拖多久？3-4天。哦，那咳以后不咳了，那就表示他抵抗力好啊，他3-4天咳完就好。但是我们不等不到第3-4天，他看听起来就很可怕。哦，你说他咳了蛮用力的。对，就是感觉很撕心裂肺，是不是？那你就是等3-4天嘛，就是等他，你就追踪嘛，就要观察看看，他如果越咳越少，那就是好了，就不用管他了。就是说今天咳得很厉害，整天都咳，那明天可能只有咳一半，那第3天可能就是只是偶尔咳一下，那就表示他越来越好了，他有把那个他的自己抵抗力把那个异物都已经把它清出来了。那就会好了啊，所以我们不用担心说多喝开水就好了。哦，就是这个时候的状况，就是我们赶快多喝开水，然后我们不用担心说它会跑到肺里面去。不会啊，它就是有咳，就是在就还好，就在清的。哦，就是说你要观察它是不是咳越来越少，如果咳越来越严重或者严重程度一样，那就要看。所以医生，你刚刚的意思就是说，只要不发烧，食欲又很好，精神又很好。对，这样咳，让他把它咳出来，那是 OK 的。对。哦，因为他这样，听他这样咳，听我妈这样咳，是真的蛮恐怖的。可是他精神状况又不错，食欲又很好，然后又能睡。那我老公就觉得说挺恐怖的。那他是都差不多3-4天，他自己就少了咳啦。可是问题是，看医生啊，也都一礼拜短，这种就去看医生了。好，对，不然就不可能。然后就说这个医生很厉害哦，一吃就好了，还是有吃几天啊？是不是咳的有一个限度？这样子哦，现在高峰自己就下了。咳嗽影响的因素很多，像吃东西也会受影响有时候那个他本身的抵抗力如果好的话，他可能一下就好。那你如果有的人抵抗力差，他就会拖了比较久。对，甚至吃药也要拖很久，不一定。还有温差啊，那些变化都会影响到咳嗽。还有呢？像胃食道逆流，然后鼻水倒变不流产，大家咳嗽，中药跟中医有知道吗？胃食道逆流，那变成鼻水倒流，那喉咙有痰，变成声音塞了。中药跟中医有什么方式可以处理吗？有咳嗽吗？没有啊。对，有一个症状就是喉咙感觉一直有痰，那个也算是轻微的那个咳的一种。它就是因为它一直清嘛，所以它喉咙会有痰出来，它不是食道逆流造成的。食道逆流的话，它是一出来它呛到，或者说没有呛到，但是呢会马上咳一下。如果是喉咙一直有痰，又没有食道逆流，你不会一直食道逆流吧？对不对？是鼻中隔弯曲，可能会鼻水倒流。倒流那是呼吸道，确实是还是有问题，就是可能是轻微的感冒，这个也可以处理。轻微的感冒不厉害。那你胃食道逆流刚刚有说过，你吃完饭不能马上躺下来，要30分钟坐着或者是走路这样子，不要让它逆流这样子。然后那是胃食道逆流是另外一个要处理，它可能那个食道到胃的地方松掉，还是你吃的东西容易发酵，吃到容易发酵的东西，